福利时间到！昨天《绝命逃亡》的首映礼上，小顾可是见到了心水已久的神仙姐姐刘亦菲，女神还是一如既往的美艳动人呐！一袭银白色 bling 长裙上身，闪闪惹人爱呀！然而女神这一转身，更是别有一番风光在眼前。瞧瞧这露在外面的大半个后背，再配上明媚的笑容，真真儿也是醉了呀！不过要不说小顾我有眼福嘞，这边露背吸睛，那边极客俊逸更是透视装上阵了。健康的小麦肤色配上简约的黑色透视装，再加上烈焰红唇做点缀，绝对的性感惹火呀，让人充满想象啊。而两大女主角的盛装争艳，更是使得天行者海灯与男神安志杰彻底沦为了大绿叶。不过别看如今大家都光鲜亮丽的，在影片的拍摄过程中，几位主演们可是没少受伤。这部戏受伤其实挺严重的，膝盖都是淤青。海灯拍戏的时候他也受伤，有骨裂什么的。我们会在排练的时候如果会被兵器打到了，对，我之前的时候打到这一块，当时又肿得特别高，一秒钟就肿起来了。听听啊，看来为了拍这戏啊，主演们可是没少受苦啊。最终的效果呈现又会怎样呢？大荧幕上见分晓吧。有个悬疑乐，吃得了苦才能拍得了大片。北京报道。